为什么女人的年龄越大越喜欢露肩？因为老肩巨滑。什么叫有女人味？对男人来说，你年龄稍微大点，胖点，有点皱纹都不重要，重要的你得是别人家的。请问追女生正确的做法是什么呢？穷追不舍得花钱。那错误的方法呢？穷追不舍得花钱。哎呦我的妈！总有人问我七夕咋过？咋过？白天站着过，晚上躺着过，有对象俩人过，没对象一个人过，一笑而过，擦肩而过，面壁思过，天天过过过过过，啥叫的过？烦死了！喂，宝贝儿，声音大点。没有听清楚。穿的什么？穿的是铠甲圣衣。有人说我长得好看，我当时就笑了，因为我笑起来更好看。